大家好，我叫 Cici 王希楚。那站在我身边的呢，是我们当代艺术部的专家 Florence Hello，大何家诗好。慧。大家也看到了，我们现在是站在香港苏富比太古广场5楼的我们的展厅。那今天呢，是为大家带来一个与本周五我们要做的一场contemporary curated 的一个当代艺术拍卖。那这一场比较特别的呢，是大家可以看到在我身后。有一个 Net-a-Porter 的一个这样的展示厅，是我们这一次跟他们的一个特别的合作。那所以我想请 Florence 给我们大家介绍一下，为什么我们这次会选择跟 Net-a-Porter 合作，和是怎样促成一个这样的展览呢？其实从去年开始呢，我们就开始我们第一届的 Contemporary Curator。那当时我们是请到了音乐天王周杰伦做一个合作，策划一个拍卖。那这一次我们找到了这个电子零售的一个品牌 Net-a-Porter 做这一次的合作，原因是因为呢，之前我们其实在伦敦、纽约的分公司也有跟他们做一些合作，但也是专注于大家比较就是板客印象中时尚会跟奢侈品，对奢侈品、钟表、珠宝，以及手袋等等。那这一次他们就是把他们的目光移到首先一是亚洲，我们之前亚洲没有跟他们合作过，然后第二就是移到艺术上面，因为现在就是其实蛮流行的嘛，时尚跟艺术的一个 crossover。譬如说迪奥会找黑人艺术家博阿佛做一个就是时尚设计啊，然后 Uniqlo 也会找上就是比较人民的品牌，对比较潮的品牌，就会找到 COS 去做一些T 恤的设计等等。所以我觉得现在大家就是在重新去探索这个新领域，怎么样去吸引更多人去了解时尚，也同一时间了解艺术这方面两个跨平台、跨板块的一个合作。对，那这一次 Net-a-Porter 他们的参与模式呢，是我们苏富比会找来不同就是当红艺术家的艺术品，然后他们会通过我们的清单去挑选他们的品牌里面一些在视觉上啊concept 就是概念上跟我们艺术品有一点就是关联的品牌衣服、时尚品等等，去做一个 crossover。那呈现的模式呢，是在我们线上的一些video 以及我们的一个专题的文章里面会有写到怎么样的衣服配怎么样的艺术品，然后动作原因是为什么，其实是蛮有趣的，所以欢迎大家上我们的网上去看一看。好，那我们事不宜迟，先来看一下我们挂在门口处的这两幅作品。对，这个就很符合这个时尚的概念，我觉得。对对对对对，而且我知道现在UCC 正在做的一个大型群展《共同的现场》，现在也正在展出梁元伟的作品。对对对对对对，梁元伟其实是我们这一次这一个拍卖里面其中一个就是比较当代有名的女艺术家，然后相信就是镜头前的各位都对他可能有点了解，但这一幅作品是他2015年的作品，你能看见他的背景以及他的构图，就有点像，你说壁纸对吗？对，有点像壁纸，壁纸或者地毯，维多利亚式的比较，就是有古典古雅美的那一种。那其实梁元伟他自己本身出道的时候呢，他是对于这个重复性的一个艺术创作。有一点就是执着的，他的出道作其实是在一个打字机上面，在两个厕所卷，然后就一直在打 You must be strong, you must be strong, 每一天打44遍，然后打了2年，是2004到2006期间。那当时就是他刚刚从就是艺术老师变成了全职的艺术家，也摸不到自己的方向，的一个就是对自己的质疑啊，一些怀疑，然后去勉励自己的一个行为。那这个行为艺术后来就是变成他很标志性的出道作品，然后我们就是国内非常有名的 Uli Sig 他也有收藏他其中一个厕所卷。对对对对，他当时在2017年因为有参与过威尼斯双年展嘛，那当时他做了一个访问，然后就是跟镜头们的大家说啊，我有一个他的厕所卷，上面就是他 You must be strong 的这个重复性。那后来这个重复性就是移到画作这边，你能看见他用了很多就是重复性的花朵的图案。那这个花朵的图案其实蛮重要的，因为对于就是艺术历史一直演变起来，它作为一个象征，大家就会把它联想跟女性的柔软啊，她的柔弱有一点就是想象。但梁元伟他自己作为女性艺术家，他想要打破这一个板刻印象，所以就
挑了这一个象征的图案，然后用一个比较机器式的方式，机械性的去重现一个好像纺织品、工业品的一种视觉艺术来，就是去反问大家，其实绘画到底是复制我们现实中能看到的东西，还是他在重新创作，或者是去reevaluate 绘画到底是怎么样的一个途径，一个行为，对对，所以是蛮 conceptual。而且我看他的作品细节，其实大家虽然看上去好像是一个很 repetitive 的一个 pattern，但如果你仔细看，他两幅作品上面部分跟下面部分的颜色都是不一样的，而且笔触也是不一样的。因为他自己本身，因为真的想要去模仿纺织的那一个，纺织的那一个工序嘛，所以他是有去观察布料，它能反光啊，它怎么样去编织的一个纹路，所以这个就有点像丝绸的那种会反光面的那种 texture 那种质感，对。然后我就觉得他的就是用的那种笔触是有点像刮下去，就好像是针线在那边一直在缝制的那种感觉，有点像 impressionist，我觉得，对，嗯，它有一点风格，又有一点像英国19世纪的这个维多利亚时期的很那种，细因腻为他本身也是做平面设计出身，对的，吧？对，其实和当时19世纪的很多艺术家也是不谋而合，很多当时也都是做平面设计出身，做一些壁纸的这种花卉的设计。有研究。然后他2017年的时候参加威尼斯双年展，也是 K11，他们帮他代办的，就是去办这个展览。那当时候在展览中也有，就是参展的也是有一些以花卉作为主题的作品，所以15年这个系列是蛮重要的。他这两幅作品是一对吗？他其实创作的时候不是一对，他左边这幅是他15年10月份的时候画的，他背面其实有写到这个月份，然后右边这一幅是7页画的。当时候15年，他做了一系列的作品，都是以月份来命名他的作品。那后来这个系列的作品也在西安的 OCAT 博物馆里面做了一个，就是他的个展，就是去描写他这个创作的，就重新去 evaluate 他如何绘画的这个行为的一个主题展。当时候回响很大。他的作品的笔触看上去非常的细腻，我想他作画的时间应该是属于慢工出细活的对，这种慢吧。工出细活，所以在其实拍卖市场上，目前只有27次他的就是绘画是有上拍过。那当中呢，以花卉作为图案的那些作品，也就是少于一半，所以就是很难得我们这一次能够找到这么一对的作品，也刚好他们就是凑成一对，蛮适合的，我觉得。对，我觉得这两个颜色也很。大家也很符合我们这一次的主题。就是跟服装有点，就是相辅相成，有点相应的感觉，好，那我们再看看我们选中的第二幅，对吧？这一个非常风格非常不一样的作品，来自日本艺术家石田彻也的。对，这个风格非常的不一样，看上去有一点灰色，有点 depressing 的感觉。有点 melancholy，对吧？这个艺术家其实走得很年轻的，他31岁就走了，离开人世了。那他的工作就是职业生涯就只限10年，所以他总共画了217幅作品，那是非常限量的，对吧？然后你看见他就是你刚刚说的很对，他的用色是以绘调比较暗沉的调子来绘画。那他这个艺术家是在日本90年代比较活跃。那当时候日本经历的一个时期，你应该就知道，就泡沫经济。当时候很多人就是失业啊，没有了工作。但同一时期呢，他就是迎来了新的一个科技性的发展，在80年代的时候，所以有很多人类发明机器来取代人力的这一个当时候的一个状况，让社会上有很多人就是要重新去。拟定自己是怎么样自处的，在一个社会的 construct 里面，所以你能看见，这个好像行李输送带或者是一个工厂师的一个运输带上面有一些，好像人偶一样，每个人是一模一样的，然后好像工厂在把这些一模一样的人去，呈现出来，然后去，把他们，很机械化对，的，机器化，然后他们的脸就是也是一模一样，虽然艺术家他自己没有。
承认过来，但其实跟他长得一模一样，所以有点是他自己的写照，因为他活跃的时间也就是在那个时期嘛，所以是有点讽刺性，因为以一个就是日本文化比较。就是尊重人他们自己的一个 skill，他们的 talent 的一个社群，突然间有机器去取代这些 talent 的时候，他们就是如何去重新拟定自己的存在感？我觉得对于当时候的日本人来说是蛮大的一个冲击。对，是一个完全丧失了个人主义和自由主义的一个对现对象。对，然后你觉得他其实也蛮贴切的，跟我们现代，就是我们今天在经历的一些经对，济上的一些困难呐、啊，对，起伏有一啊，点现实主义跟超现实主义结合的一对种的呈对现。的我对知道的，这个艺术家本身也个人生活也蛮悲剧色彩很对重。对，比较他重。是当时是怎么去世的呢？有记录吗？他其实呢，当时候他因为一毕业就努力的希望就是真的专注于艺术创作，所以当时候比较贫穷，因为刚毕业嘛，就要一个人打三四个小工，然后去支撑自己的生活，然后就埋头画画。但最后就是有点忧郁症，所以到最后就是在日本的一个铁路上过世的，所以对，他是应该是自自杀杀，的。对对对对，所以是蛮可惜。然后也因为他的工作时期那么短，就只有10年，所以。文献的记载也没有很多，是今年2019年的时候，在马德里一家很有名的博物馆为他办了一个大型的展览，也是一个巡回展览，然后就燃起了大家对于这个艺术家的关注，以及最近在二级市场开始重新出现他的作品，也就最近刷新了2个他的拍卖记录，对对对，是 top three 里面的其中2项，对对对对。对，我觉得他个人生活和作品都充满了这种悲情色彩，好像我在看资料的时候说，他其实在临去世前的几个月吧，在他的画廊当时有带他作品到北京的艺博会去展，对然后其实当时也都没有卖掉，对，对所以他对也真的是去世之后作品才被人熟知，然对，后对才拿到市场上，所以我相信他作品应该不多吧。对，真的不多。目前上拍的记录有40几项吧，但当中有重复的作品，所以真的是 unique，单一次出现过也只有30件，大部分都已经在被博物馆或者基金会或者是私人收藏。里面收藏着，所以其实这一次能在二级市场上面看到这么一个有历史性的代表作是很重要的，而且这是在96年时候画的。那96年的时候，他自己也写过这么的一段字，他就说，我不是想要就是浪漫化我自己的悲伤，我只是纯粹的想要把它以嬉皮笑脸，就是一个笑话的形式来呈现出来，就是。一笑而知嘛，对于人生的不愉快啊，或者是一些坎坷，所以当时候你说，虽然他是有忧郁症，他的绘画也是比较算是悲情色彩比较重的，但我觉得他也有一种希望通过绘画来发泄，然后把它呈现成一个更强的一个勉励性作用，就是把事实放在眼前，然后你如何去包容它，如何去战胜它，我觉得有这样子的一个意念在，对，我觉得很好的，其实也有一种无奈，就是他毕竟生活在，可能出生在日本的经济最好的时候，结果对，成长于创作于他整个日本最萧条的时对期。对对对，而且对于当时候的年轻人来说，还真的是一毕业好像等于失业对对一样，对，对对对，就双失青年就和这样现子，在其实有点对相对，像有了。点像的，对对对对对对，好，那我们再看一些比较开心的作品。好的好的，对，来一我们，些色彩回对，来这边吧，有一些色彩很丰富的作品。对对对。这件 Shara Hiss 的呢，现在是非常火热的一个女性艺术家。对对对，你对他认识应该，你比较对他哪一系列的画作比较认识深一点？应该都是她近期的这些比较超写实对的这对对种对，室外的场景，因为这个很明显是一个室内场景的。啊，对对对所对以应该对，是他比较早期的作品吧。对对对，很早期，他这个是2007年的作品，也就是他出道的年份，然后这一幅作品也正正在他出道的一个展览里面展出过。当时候那个展览就是全都是他的室内风景画，那也就是他一开始出道的时候，大家比较熟悉他的作品的一个系列。
那其实他绘画室内风景是有一个小小的，也有点悲情色彩，但也有蛮勉励性的一个小故事。刚毕业的时候，他父母离异嘛，所以就是对他来说，家是一个比较破碎的空间。所以他就在一个访问里面说：“我希望在我的绘画里面，可以再重新逐建一个比较理想性的完整的一个空间，也能放很多他喜欢的东西。”所以，他有曾经说过，他非常的仰慕David Hockney 啊，Henri Matisse 这些艺术家。所以你能看见，Hockney 他的一些室内空间的一些绘画技术会呈现在这里，Henri Matisse 的一些颜色比较强烈、丰富的颜色也会呈现在这里。但我想问你一个问题，你觉得这个空间是真实的吗？还是假的、虚构的呢？上去，因为本如果说第一印象看上去会以为左边的海景是一个窗，对对对。对，但是它的构图和它这个透视法又让人觉得也许是一幅画，因为它后面的对这一对，一个直往墙后是延伸，伸出去对的，对，然所后以后面还有山景，对，对对对所对对以应该是虚构吧。对，对对对对，他就说，其实除了要建构一个比较理想的家以外，他也就把它想成是他自己的游乐场，就是希望把自己喜欢的艺术家的各种风格，都摊在同一个画布上，他自己就是用 lay it all out 摊在同一个空间里面，这样子的一个概念。所以，对，就你能看见，Bridget Riley 的那种比较线条性的东西会出现在右面，好像镜子这个几何的一个图案上面。然后，后面的山景呢，有一点 David Hockney 后来会比较专注于画那种室外的一个风景嘛，但其实你看到它的纹理啊，大理石的墙，那些质感都是绘画出来的。对，这个大理石墙面会让我误以为这是一个拼贴上对去的对一对，或块是大理打印石，上去的一个对，东西，其实是完全手绘非常的。的真对实。对，跟他比较后期的那些超现实的风景完全不一样，因为都是大刀阔斧的这样子一直泼墨嘛。对，但他这个就是细细的画，慢慢的品尝那个空间。我知道我们上周在伦敦刚刚卖出一幅是他的2010年，其实是是，差不多时期的作品，对吧？就卖了是。50几万，51万英镑，英所以镑，我们对，这幅估价80到120万还是非很不常错的。的吸引人，对吧？对。而且它就是那个时候的空间所用的颜色跟现在有点不一样，就现在新的作品比较荧光颜色调重一点，但对，当时候的就是比较很踏实的，对对对对，质感蛮厚的那种。它桌上这些是岩石是吧？所以这个叫岩石收藏。对对对对对，他对就是因为岩石其实也是 David Hockney 一个很专注于去看的一些东西嘛，它的山景啊，那些山崖啊那种，所以也有这样子的一个曲线。然后我觉得蛮有趣的是，我们现在都是很现代人嘛，都会去想怎么样去调理自己身体啊，去做瑜伽，然后石头也有就是一种新的看法，就是它会去帮你调理你身体里面的气场气场，对，所以不同颜色的石头有不同的，就功是效，放的位置，对的，对吧？对吧？所以对，所以有很多女士这一次来参观我们的展览的时候，也说，哎，这个是我们平常用来去做瑜伽，然后做一个冥想 的时候用对，到的石头嘛。我说 Natural 有，Pottery 也卖很多石对头，对，有 Natapote 他们自己也有一些，就是因为他们除了服装以外，也有家品啊，或者是生活用品之类等等的。对。然后也是跳明我们现在，因为疫情之后呢，有很多时候就是人要重新去，就是在自己一个空间里面，就你不能到处跑，所以重新去认识自己的身体，认识自己的生活环境。所以对于家里的摆设啊，自己如何在那个空间里面生活走动也是比较有就是 conscious 一点，我觉得，对，现在大家，尤其是疫情期间，大家对家的这个重要性，对，越来越认同，对因为对我们对。现在家待的时间都很都很多，多，对吧？对对。吧？也重新对自己工作的空间有点，就是想要重新去拟定一下。所以有很多就是新的客户群，其实除了就是看艺术它在自己本身在艺坛上面的名气啊，或者它的发展以外，也会去看啊这个东西跟我自己的生活观念或者是我的宗旨有没有什么的，就是交契叉点，合，对对，契合一下，对对。好，那我们再看看下一幅画作。这是我们挑的女性艺术家蛮多，其对，实，对对对，所以这一幅对吧？这也是我个人非常喜欢的一幅女性艺术家。你能看得见她其实在画什么吗？
上去是人脸，但我也一直没有 figure out 这个是一个人脸还是两个人脸。对，有好几个就是来参观的人也有这样问过。其实我自己是看到一张脸嘛，但后来就是有人说过以后，我就哎等一也有下，点像面对面的对，有两点像个，毕加索的那种，就是有融在一起的感觉。对。这个是一个印度尼西亚的艺术家 Christine I Chu，也就是从印度尼西亚就是比较早期冲出国际的一个女性艺术家。一开始是她其实是一个时装服装师设计师的一个助理，后来才真的全职去当一个艺术家。所以她在线条性，以及她的那个 texture 是很有研究的。所以如果你近看这一幅作品的话，你能看得见她的铅笔。线性是很多，然后很细腻。他用的那种颜料也是一薄薄、一层层的，慢慢的涂上去，变成就是有一个很 texturized 的一个表面。那对于这个艺术家，可能大家你可能熟悉的，可能比较抽象的一些作品，对对，一吧？般都是抽象线条跟色块，这个相对比稍微具象一点的，还是但很少其见实是真的很少见。我们目前在市场上在20幅以下吧。然后，他这幅画其实是2005年绘画的。那当时候他其实是一个过渡期，除了就是在探索一些他早期作品就比较人像为主，因为始终服装嘛，就你嗯。看到的人很多。但之后他也慢慢的把自己的文化给融入进去，所以他除了看人以外，也会看一些他的文化，譬如说，你看这就是红色的线条。在画布的底下，它这个其实呢是一个比较抽象的演绎。他当时有在研究一些voodoo，就是 voodoo dolls 那种娃娃的一个装置艺术的一个呈现。那这个是比较抽象的，联合在一起跟他的人脸。那后期就是发展到您比较熟悉的那些比较抽象，以线条啊色块比较重的那种绘画系列。所以这个算是一个他自己跟自己。重新拟定创作方向的一个作品，是比较少见的。我很喜欢他在作品中用的这种猩红色，感觉有一点，虽然它不是画面的主部分，但是也很有点睛之笔的感觉。还有一个线条，我觉得这也是东南亚艺术家他们比较有的一个特色，因为他们就是对于人体啊、肉体这个图像来说是比较有就是研究或者执着，所以很多时候你看他的其他艺术家的作品也会比较就是着重于就红色啊、血肉的那种呈现。所以他后期那些比较抽象的绘画也是以红色为主。那再近期一点，因为他现在是白立方代理的嘛。那就会变成是另外一种呈现，就是细胞分裂啊，然后就以蓝色去写呈现，所以是有一个很明显的线性的一个发展，我觉得艾珠对这种它的表现力体现在这种呈现一个支离破碎的这个感觉，非常的厉害，而且非常的有自己的风格和代表性，而且他其实我很喜欢他的这种留白，虽然像留白，但其实很多的层次有一种拼贴画的这个效果。它就是在颜色上面再抹一层白，就不是完全的留白，就有点像，就远看有点像书法或者是那种水墨画，就是留白嘛。那它就是把白堆上去，这也是就是水墨画跟油画最大的差别吧，就是你是真的是把它留空白，还是用白色来提高空间感或者是立体感？我们知道画中的人物是谁吗？其实我们不知道，但其实呢，如果大家有看过艺术家他自己的就是头像的话，他皱眉头以及他眼睛的那个，就是他比较长，是很像，但是呢，他的发型是完全不一样，所以我觉得大蛮家是可以去 interesting 的。搜一下。好，我们在直播的过程中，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问题想题，问的，对，可以在 chat room 里面打出来给我们。我们等一下会在导览结束后再一一给大家解答。好，那我们再下一继步你想续跳看。哪一个呢？我其实一直都很想看这个关于江上月，啊，一个非常年轻的日本女性艺术家的。对，因但为我听说你跟他在北京有，就是对碰过我面。们大概有3、4年前，我们在北京见过，然后当时也是在一个艺术展览上，然后我觉得他。
非常，因为他年纪很很小，小对，很但当时小，他体现出的阅历跟，对，我觉得我当时也蛮 surprise 的，对，所以后来其实有一些可以购藏的机会，但对我们那天也聊，非常遗憾对，的非常遗憾，错过，就是完全错过对，掉。因为他其实这几年都有做一些不同的展览，所以是是对，没是，想到，因为他非常的努力，这非几常年活跃在全啊！世界，我知道他纽对，约也刚刚做过展。对对，对，所以他的作品我觉得也是非常 iconic 是的自是己的是，风格，对对在对他这样对，的年纪，而且他我在北京见到他的时候，就是知道他在当时是师从刘晓东老师，对，对，而且刘晓东老师我们有所了解，就他尤其是对肖像画非常的有研究，所以我想问他的作品其实是怎样体现出来这样一种肖像的呈现呢？他其实呢，一开始因为他是日本人嘛，然后他就是独自在就是北京那边生活着，所以一开始他对于人是比较敏感，也是比较有感触，因为他就觉得啊，有很多事情有时候可能语言没办法很好的去沟通一些自己的心理层面啊或者一些想法。虽然我听说他其实讲普通话蛮好的哈，可能我在那个时期已经，已因经。为在中央美院他学习了一阵啊，子，所也以那可个能时候有可能练已到经了练吧，习得很好了。对对对，那所以说他当时就觉得，哎，那有什么东西是可以不需要透过语言，就是真的我们现在说的那种语言来呈现一些感觉，然后他就觉得是颜色。那所以你能看得见，他就是每一个笔触都是以不同的，好像是彩虹的颜色去表现，然后很抽象的去表现一个人的形态出来。然后他曾经自己在访问里面有说过，就是颜色就是一个彩虹嘛。然后彩虹就是搭起人与人之间沟通、文化与文化之间的一个交叉点、一个桥梁，是这样子的一个概念。那你这个脸，你有想象，就是有让你想起任何的一个人物吗？虽然我们其实不知道他是谁，有一看不个出来，胡子，但我其实还有一点点，因为我们刚刚在伦敦卖掉那个 Francis Bacon 的对那对一对对幅，真的对对对对对对，有一点，可能他扭印曲象的那个，对对对，太太深深刻刻了，了，对，对。对，我非常喜欢他的作品，他有一点好像在挑战具象跟抽象之间的一对种。对对，然后也是一个，我觉得也是一个，表演艺术，一个动态艺术吧，因为它也就有点像中国书法里面一笔而就，就是一笔就是一个脸的某一个角度，然后你它就不会重复，所以我觉得也就是蛮有书法性的，对，而且你看他的笔触，看得出来他非常的自信，对，对对于对他颜色的这种运用。对对，对对，也很写意啦，我觉得这个应该是目前在二级市场上拍最大幅的作品。对，我之前看到他也都是一就些比较小小精幅小的，的，对。对，比较精小的。然后很多时候，其他的角色也就是以女孩子或者小孩的呈现比较多。那这个就应该是成年的男子了，因为他这边有一个很明显的胡子。其实我自己本人觉得有点像高更，高更自己有一个自画像，也是这样子侧面，他的鹰钩鼻子有一是蛮，点，对，蛮突对出对的。对，对对对对。然后这个也就是他就是艺术家。近年一个展览里面，新智先生里面的一个吐露的封面，所以其实是蛮重要的一件作品。你知道他最近登上了福布斯的那个30名30岁以下的对，重要我人好物像吧？有看到对对对对在对，新闻上，我觉得实很在优是秀的，很优秀，很优秀，而且很年轻，真对。的。而且他一开始出道的时候。非常受就是日本艺坛很重要的各个艺评人或者是策展人的关注以及提拔，也当时候好像是东京某一个大型的美术馆的馆长，就是推荐他去参加 VOCA 一个艺术展览。那单个展览当时候就是为了去推崇一些新的日本当代艺术家。那从那个展览出来的一些艺坛巨星，包括就是奈良美智啊、村上隆等等，现在就是大师级了。所以我觉得就是。蛮值得看期待好的，他再的看未好，对来。吧？对对对对对。哎，我觉得，你如果走过去一下，你今天的服装哦，还天哪！蛮搭的对，我今耶，天就特意为了特他，意。我开玩笑，其实就是想和 哎，没有很贴题我们的我们的主 reporting。题，对。对对对对对对。好，我们再，如果因为我们的展厅其实会画作蛮多，所以如果对。大家看到哪一幅有兴趣，我们待会 Q&A 的时候，我可以对，走回可以去再回去来看。看，对对对。对对对。这边这一幅，我觉得也应该给大家介绍一下，因为我们刚刚做过他的，对对对，作个品之一，展他售的，会，对对，就对，是松山研一，
也是一个日本的艺术家，最近日本艺术家好像蛮受哦，欢迎，很火对，热。在我们这里展出了20几张吧，包括对对 NFT 对，作品，原然作，对对后对对，还有 NFT 作还品。没有放出来就一售而空。对对，完全是我们连图录都还没看见，就是哎，all reserve，对，已经没得已卖经了。没得买了。对，所以很难得有一个这样，而且形式很特别的对一对对，这件。个菱形的画布作品，它其实这个算是这位艺术家的早期了，它是2019年的作品。那我们最近展售会那些都是很新的，是2022年、2021年时候做的。那这个艺术家，你对他了解多少？我其实也是直到这次我们做这个展览才比较了解他，因为，他看上去是一个可以融合很多不同文化在一对。起，而且不同文化包括不同时期。我看，有一些古罗马，因为他本身是日本人，有一些日本浮世绘对啊一些呀，元素在里面，所以对，他是用一种在我看起来是一种很流行的一个手法，包括他的这个 format，因为这个是一个菱形。之前我卖有很多不同形对状的，对所以对，我觉得这个倒很 interesting，因为比较少见。对，因为他这个艺术家其实虽然是日本人，但他在美国生活了很长的一段时间，但我觉得也是通过艺术来冲破一个文化壁垒吧。那所以你们刚刚就是我们细看了一下，他的服装其实是蛮有就是美国街头潮流风的那对。种年轻人会穿的那种服色，就是很时髦的。有一个就是小领巾呢、然后他的那个夹克也是那种就太空物料蓬蓬的那种感觉。但你也说得很对，他用的就是那种图案颜料，会让人家就是想起了浮世绘啊，或者是日本一些比较传统的和服的那种图案。那它就是通过这两个的融合来去冲破那个文化的语汇。那其实蛮有趣的，因为这位艺术家他对于就是文化的研究很深，所以而且也受很多就是文艺复兴啊欧洲的文化影响，所以他说他自己有一个存库，然后存库里面其实是一个很大的档案库，很多的图案，不同的文化的地毯呐、布料啊。所以你如果看墙见纸。对壁纸，对对对墙纸，然后是用个比较银色的一个，就是好像是版画那种印刷的模式去做出来的那一种感觉。那他就是每一次绘画的时候，都会从他的资料库里面挑一个拼贴来做成他的完成品。那可能就是中间这个骑着马的人物，应该就是艺术家他自己本身作为一个骑士，如何透过他身上穿的东西。图案等等去冲破，就是打破那个界限，所以其实是也是很积极、很面向，就是未来啊，非常的positive 的一幅画，而且他的绘画手法也很，在每一个区域的绘画手法都非常的不一样。对对比如对，说这种和这个很 neat 的对这个的表对现的，型。他现在是有一个比较大型的工作室，早期的话可能没有那么多人去帮忙，但他的。作画方式是这样子的，他会先在纸上做一个草稿，然后做完草稿以后呢，他就会就是交给工作室给放大，然后从他的存库里面开始找不同的颜色配搭、图案配搭，然后到最后就是，当然他自己会手绘啦，然后工作室也会帮他做一些比较，就是可能版画要一起多人去拉出来，拉得比较完整，或者是全面的一个背景的这种质感，是需要比较多人的工序。对，所以蛮细的，其实就越看越多细节可以欣赏。然后人物上面你可以看得见他的线条勾勒也是很硬的，其实他虽然流线很多，但还是把每一个部分也是框起来，这也是一个日本版画里面常见的一个手法。所以可见他就是对于他自己的根本就是很深刻的一个影响。我们这次的估价是多少？这一次哦，非常细，30到50万。但现在在市面上，如果是这个尺寸，大概128公分乘以128公分，已经能卖到至少70多万，至少对对所以大家把握机会，对，前提是我是们的要第一抢件得拍到，品，对，对第一对对，件第一件拍拍品，品，对对对对，帮我们打头炮。对，希望反响会不 错。对呀、啊。那最后再麻烦 Florence 帮我介绍一下这个唯三的唯三三的件 NFT NFT，作品。对对，这个 NFT 作品它的整个 project 呢、就叫做隐形人。为什么隐形人呢？因为它其实真的是一个隐形人，
只是因为他们穿了衣服，你就会知道啊，原来有一个人在那边走动。但如果你把他的衣服完全脱走的话，其实你完全看不见他的可爱之处就在这里。那他这个 project 里面其实创造了5000个不同版本，就是每一个人穿的服装配它也会不一样的，是今年2月份才出的一个新系列。那它出道的时候呢，其实也蛮有趣的，它是跟 Keep 一个比较有名的服装品牌做一个合作。那当时候，买到那一个系列的那个客户，可以把一整套那时候隐形人，就是他，比如说我买的这个版，他这里一整套的衣服，你可以。真实的哦，收可到以一拿的份，你可以自己哦。穿着，对，就是一个身份的一种代表嘛。那我觉得对于这一次这个合作蛮贴切的，因为其实我们穿的衣服是表达了我们如何去希望我们自己给人家的印象啊，或者是让我们觉得啊，我这样子就是我的一个形态，或者是我给人家的一个性格的表现。那我觉得其实艺术收藏也是吧，就是你如何去设计家里的空间。如何收藏？你的概念是什么？我觉得也就是通过你选的东西，你买收藏的东西，你能体现得到。那我就觉得艺术跟服装、时尚这样子有这样的一个交叉点，一个交汇点，对，因为现在很多这种 crossover，我们的藏家应该把这个衣服也拿出来，像旁边那个猫尾章放就在直接，这里才更好，对可能对效对果会对更对，好一点。啊哦，我啊，们看到对网对友对。有提问。对，是好像这一次的拍品会有线上吗？有的，我们这一次是虽然是一个时常拍卖，但是我们会有直播，所以就是不能亲自在香港来参与拍卖的朋友呢，其实是可以通过网络来镜头或者是观看的。那我就既然大家都问到了，我们现在就提醒一下，其实拍卖是这个礼拜五7月8号的早上10点，香港时间早上10点开始。也非常的害羞的，这一次就是我会站在台上为大家主持这一场的拍卖。对，希望到时候我可以唱到旁边的这些衣衣服，服。对，对你对要对 cross 对我们一对点。对对对对，大家可以猜一下，到时候我会以怎么样的一个形态出现？对，好，那想问大家有没有其他的问题，在 chat room 也可以打出来。或者是刚刚我们经过有任何的艺术品，你就觉得，哎，刚刚我们经过那一件没有，就是蛮特别的，但我们好像没有解释到的话，也可以在那边提问一下。如果没有呢，那我们今天直播就到这。有有了一有个了问题，，NFT OK，这其实呢，你看它是三个同一个版面嘛，它其实三个不同的拍品，每一件是15000到25000的港币，但它这个是无底价的作品，所以它会从最低价1元港元开始拍卖这样子。但当然了，如果非常受欢迎的话，一下子冲上去也不一定哦。对，既然无底价，大家欢迎大家尝试一下。对对对对对对，有找到自己喜欢的服装吗？我觉得这个还挺文质彬彬的，感觉就好像是一个就是在办公室里面工作的人，然后这个可能是大学生吧，感觉就是刚对，从运动完，然后从图书馆走出来的感觉。对，这个还蛮动态的，因为我们其实看到很多 NFT，都是静对，态都是的，静态的一个 pixel 一个图像，对对，对这对，个其实是一个我觉得还蛮有趣的一个形对式。对。还有好，没有其他的问题呢？那就欢迎大家可以到我们的网站再了解更多其他拍品的信息。欢迎大家到我们的网站来了解其他拍品的信息。如果还有其他问题，也可以联系 UCCA 我们的伙伴。然后再，对，希望我们下一次展览的直播上还可以见到大家。对，非常谢谢大家今天的时间，好，谢谢，拜拜拜。拜。谢谢。